拉筋其实对我来讲，我觉得身体的改变真的是非常多的。我们拉的这些软组织，等于就是说我们去对这个穴位做一些按摩，那它帮助了血液循环、气血的供应、营养的供应。拉筋的好处有哪些？我又治好了上万人次的这个坐骨神经的问题，另外它还有一个瘦身的一个效果。像我们在做拉筋的时候呢，肌肉、肌腱、韧带有很好的一个代谢的作用，所以会把多余的这些脂肪啊，还有这些堆积的东西呢，给代谢掉。所以这样子在拉筋的话，是说有拉哪几条筋是比较重要的吗？背部的。接下来呢，就请医生来教我们这个一招伸展到底要怎么做。欢迎来到健康养成记，我是 Amber。黄帝内经提到筋长1寸，寿延10年，意思就是说那个筋骨好了，就能够增强身体的免疫力，从而达到延年益寿的效果。那自从我跟这个中国古典舞老师 Rocky 开始一起主持这个运动系列的节目之后呢，我每天运动都会增加拉筋这一块。那我会拉的就是拉前腿，还有拉旁腿跟后腿。那拉筋其实对我来讲，我觉得身体的改变真的是非常多的。但是呢，我非常好奇，在中医上面又是如何认识拉筋的，所以我们今天请到的专家是吴宏前医师。吴医师您好。大家好。吴医师，您透过拉筋不但治好了自己的坐骨神经，而且还写了这本书《一招伸展》。是啊，是。我想先问一个我一直很想要问的问题哦，就是说从人体的解剖上面啊，我们通常看到都是什么肌肉啊、筋膜啊、骨骼啊，或者是血啊什么之类的。但是我们通常讲到这个拉筋，就想要说什么拉背筋、拉脚筋。我本来以为那个拉筋是指肌腱的这个部分，但是你说背筋，这个肌腱也只是骨头跟那个肌肉的那一小块而已啊。那所以真正的拉筋的那个筋到底是什么呢？对，所以其实这也是我跟全台湾省的中医师或是西医师在上课的时候跟他们解释的一个重点，就是说很多老年人他们去看医师，不管是看年轻的中医或是年轻的西医，那老年人就会跟这个医生讲说啊，我的筋很痛，他说我的筋很痛啦。那有一些医师就比较不了解，他就很生气的骂这个病人说，不要跟我讲筋啦，我不知道什么是筋啦哈。这个筋呢，其实它是一个古语啦，那它其实包括了很多的内容，比如说我们在乡下的时候呢，我的神经痛，那老年人他就会说，我的心经筋底下痛，然后他说，你在那扑卡筋，那个血管呢，他们说那个叫会筋呐，那叫血的一个筋呐，会筋我这个肌肉痛我的筋就痛啊。所以其实呢，我就跟这个西医师跟中医师年轻的，我跟他们讲说，其实这个老人家他在讲筋，或是古人在讲筋，它其实就是软组织。那软组织就包括了这个血管啊、神经啊、肌肉、肌腱跟韧带的部分。所以我们拉筋就是拉到的这一些血管、神经、肌肉、肌腱、韧带去做一个牵引，所以这个叫拉筋。所以筋不是只是韧带，真的是所有全身的肌肉跟血液，软组织全部都算。对。那所以我们说筋延1寸，寿长10年的意思是，其实我们透过拉筋，我们任何一个拉筋、一个伸展的运动的时候，我们拉的这些软组织，然后软组织等于就是说，我们去对这个穴位做一些按摩，或是对肌肉、血管跟这个神经，它去做一个按摩的动作，然后按摩了以后呢，它帮助了血液循环、气血的供应、营养的供应，所以它可以强化这边的组织，那甚至强化这边的这个血管啊、神经跟这个12经络，所以它有按摩的一个作用在。医生，你写这本书，我真的觉得很值得推荐哦，因为你有提到就是说拉筋的好处。那这边可不可以请你帮我们跟大家介绍一下拉筋的好处有哪些？其实我自己治好了我的坐骨神经痛，而且我又治好了上万人次的这个坐骨神经的问题，所以我才就觉得要把这个本书写出来。这本书刚出来的时候，哇，那个是全台湾省的排行榜第1名，打败了所有经济学的书。所以这个拉筋呢，其实我们在拉的时候呢，比如说我们做拉的一个动作，不但对血管、对神经，还有对肌肉、肌腱做一个拉扯跟按摩的动作以外，还有针对我们中医的这个12条经络，
经络，还有我们这个任督二脉做了一个牵引，还有帮助气血的供应。那另外一个，我们身体里面还有一个叫做筋经跟皮部，也就是说，当我们经络在深层的时候，当它走到这个组织比较肌肉的部分的时候叫筋经，然后走到比较表层的叫皮部，所以也按摩到所有的12经络、任督二脉、12筋经跟12皮部，所以针对气血循环效果特别的好。是，那还有其他？老师这边写了非常多的好处。比如说我们脊椎，尤其是很多脊椎侧弯的人啊，对，他去做了很多的牵引什么，然后他不牵引的时候，他又痛起来。对对对。所以我叫他们要去做牵引，就靠自己的脊椎把它牵引起来，然后这边的肌肉、肌腱、韧带强化起来以后，他的骨头就不会再慢慢一直退化下去。所以如果我们遇到脊椎侧弯的人，第一个，我们一定要叫他做这个牵引的动作。做这样子的牵引，骨头也会被拉起来的原因是什么？好，比如说一个小朋友，他长期这样子在看书，这样子看书，慢慢的呢，他的肌肉力量会不一样，一边张力会比较大，对，那一边会比较无力，对。然后久了以后，脊椎歪掉，然后等到脊椎都已经变形了以后，那就很难拉回来了。可是他刚开始都只有肌肉的一个张力不平均，对。所以呢，我们慢慢去强化两边的肌肉，把他的肌肉都拉到一样的力量的时候呢，他慢慢脊椎就会回到原来的地方。可是以那些骨头已经变形了，那就很难。但是第一个很重要，我们可以预防它骨头慢慢的一直变形。所以我们肌肉很有力量的时候，第一个它预防它再继续再歪了，然后第二个它会拉得比较直一点点。但是病人会跟我问我，那会不会回到年轻的这个情形？我说不可能，我们只要把它拉起来，不要再歪，不要再退化，然后它一辈子都不痛，相安无事，那就很厉害了。另外，它还有一个瘦身的一个效果。像我们在做拉筋的时候呢，其实在这边被受拉扯的这些肌肉、肌腱、韧带，有很好的一个代谢的作用，所以会把多余的这些脂肪啊，还有这些堆积的东西呢，给代谢掉。所以它有很好的瘦身的动作。然后，尤其是像在我们这个比如说骨盆腔有歪的时候呢，它还可以调整骨盆腔的一个问题。然后它可以强化我们的大腿的肌肉、小腿的肌肉，还可以避免退化。那另外还有一个，还可以减少这个50间发生的这个机会，所以它的好处真的非常非常的多。有一个非常好奇的地方哈，因为不管是中医或者是像瑜伽都会提到，就是说做这种伸展操，它其实可以拉到我们的中医讲的经络。但我觉得好像这个肌肉跟经络好像会是两个概念，这个怎么能够拉到这个中医的经络？这是什么？一般是应该是同一个概念，因为我们的经络其实就走在这个肌肉骨骼的层次。那我们做一个牵引的时候呢，不但拉到这个肌肉软组织的部分，然后也把这个经络的地方做一个拉扯，然后在拉扯的时候，其实它就有按摩的作用在。所以我刚刚讲的，不管是12经络、12筋经，还有12皮部，跟我们这个任督二脉呢，其实都做到一个牵引跟按摩的一个作用。我也常常看到网络上会有说我们做哪些运动可以拉到哪些筋，所以对中医来讲，有没有哪些筋是比较重要需要去拉的呢？一般呢，其实我们就是说，人不要造成一个头重脚轻。那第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脊椎，因为你看脊椎你不能歪啊，你要压到颈椎的时候，你就会压到这个手这边的神经，压到胸椎呢，还会呼吸困难。好，那另外压到腰椎呢，你的脚就没有力气。所以第一个脊椎方面的地方的肌肉要强化起来。对。第二个就是我们的大腿跟小腿的肌肉要强化起来。因为大腿跟小腿是支撑全身的力量。对。所以像小腿，它就是日本人说的，它就是我们人的第二个心脏。所以你的小腿如果很有力量的、强而有力的话呢，其实你的心脏也会很好，你的耐受度也会很好，而且你的膝盖也比较不会退化。是，所以这样子在拉筋的话，是说有拉哪几条筋是比较重要的吗？一般是背部的膀胱经，还有前面这边的胃经，还有侧面的胆经。因为在3阳经的时候是全身的我们3条阳经，尤其是胃经是前面的，那侧面是胆经，后面是膀胱经，所以主要是拉这3条的经络是最重要的。好，医生讲了那么多拉筋的好处，那么接下来呢，就请医生来教我们这个一招伸展到底要怎么做。好。首先呢，我们双脚与肩同宽，这样站得比较稳，比较不会跌倒。
然后手呢十指交叉放在我们的这个小腹前面，自然的放在我们小腹前面，然后收下巴，眼睛看前然后自然呼吸。然后开始的时候呢，我们吸气，慢慢的吸到胸口，翻掌，吐气，吐。然后往上拉，然后你一定要想着头顶上有一个绳子，你要一直往头顶上面撑，但是在撑的时候还是收下巴哦，因为这样撑的时候，我们的颈椎、胸椎、腰椎它才会用力。那如果说你做久了以后呢，你就可以像我一样，如果你脚踝不是很有力量，你可以上去吸气，下来吐气，上去吸气。下来吐气，然后像我做久了以后呢，你就上去吸气，然后这边自然的吸气，吸气吐气，吸气吐气，像我就可以撑很久，吸气吐气。那如果你还更有时间、更有力量的时候，你可以吸气的时候提肛，吐气的时候放松。你如果没有办法撑那么久，没有关系，你就放下来做。吸气的时候提肛，然后吐气的时候放松。然后你要记得，一定要收下巴，眼睛直视前面，然后一直往头顶上一直撑，一直撑，颈椎、胸椎、腰椎都往头顶上一直撑。那你有力量，你可以再往上撑，往上撑，然后再往下放下来。那如果手很酸，你就吸气，在胸口翻掌，吐气，放下来。那如果还更有力量的时候，你才得吸气，翻掌，吐气，然后垫脚尖，还可以垫脚尖走路，然后自然呼吸。可以往前走，可以往后走，这样子可以训练到你的颈椎、胸椎、腰椎方面的肌肉，还有我们的大腿的肌肉跟小腿的肌肉，而且还按摩到脚底所有的穴位。那如果累了以后，你就吸气，然后吐气，这样子休息。那一般建议在家里面每天做30分钟。如果你没有一次做30分钟，你没有这个手会酸的话，那你就早中晚各做10分钟。虽然我跟这个病人说一天要做30分钟，但是我自己有时候有时间，我都在家里做1个小时以上，这样子就完成了这个伸展运动的这些动作。